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听书学史。今天我要给大家介绍的是《斯多葛是人生教科书》这本书。今天视频的内容包括以下3个部分：第一，人生将发生巨大改变，堪称人类史上最强的教导——斯多葛主义；第二，每天实践一种教导，激发潜能，改变一生；第三，学会克制欲望，不被贪念左右，锻炼自己，就能迎来最棒的未来。首先是第一部分，人生将发生巨大改变，堪称人类史上最强的教导——斯多葛主义。其实，很多人都渴望改变人生，想要完全发挥自己的潜力，走上一条闪耀的人生之路，希望自己能过得更幸福、更充实，拥有自豪感。但现实是，大家常常被忙碌的日常生活推着走，难以真正改变人生。很多人尝试过各种方法，试图改变自己，但最终还是失败了。斯多葛主义是诞生于古希腊的哲学思想，追求以理性和美德为本，避免被情绪左右，保持内心平静的人生态度。而如今，这个斯多葛主义被称为人类史上最强的教导，在全球再次受到重视。从硅谷开始，在世界各地的精英阶层中迅速扩散。斯多葛主义并不仅仅是古代哲学，它是夺回人生主导权的最强心理技巧、最强人生掌控术。如果你现在正被眼前的各种事情搞得焦头烂额，内心濒临崩溃，那么斯多葛主义的思考方式很可能就是你人生的转折点。为什么呢？因为斯多葛主义是一种即使身处在艰难的现实，也能守住内心平静的技术。即使注意力混乱，被人否定，环境不如意，只要坚持自己内心的力量，就永远不会失去方向。这正是它带给人的一种内在强韧。如果能将斯多葛主义作为每天生活的基石，从职业选择到晚饭吃什么，各种决策都能做出正确判断。而且在这个瞬息万变，谁也搞不清什么才是正确的时代，也能脚踏实地，走好自己的人生。在这样变化剧烈、真假难辨的年代，斯多葛主义能帮助你培养出一根坚定不移的人生信念支柱，守护你的内心世界。比如，斯多葛主义里有一个非常重要的基本观念，区分自己能控制的事和无法控制的事。我们能够完全控制的，只有自己的意志、判断和行动。天气、他人的言行、命运，都是我们无法左右的，因此不值得为之烦恼。痛苦的本质其实是执着于无法掌控的事物，愤怒的本质是想让别人按自己的理想去行动，不安的本质是自己幻想着尚未发生的未来。如果能彻底放下这些念头，你就能在内心形成不可动摇的主轴，从此以后再也不会被任何人、任何事所左右，能坚定而从容地按自己的意志走完人生。除此之外，只要实践斯多葛主义，你还能切实感受到以下这些改变，整个人生也将发生巨大转变。斯多葛主义惊人的效果，不再被情绪所左右，抗压能力大幅提升，自我肯定感增强，判断力、决断力提升，能重新掌控自己的人生主导权，从无谓的烦恼和懊悔中解放出来，学会感恩生活中的小确幸。在斯多葛主义中，所谓的好人生并不是名声地位，而是内心的美德与修养。人生的价值就取决于你能否持续培养这些内在的美好。只要自己内心拥有正直与静谧，人就能不被动摇地活下去。这是斯多葛哲学最核心的信念。而且，这种内在的强大是通过培养3种美德，任何人都能实现的。首先，第一种美德是智慧。所谓智慧，并不只是指知识丰富，而是指具备辨别人生中什么才是重要的能力，不被眼前发生的事情所迷惑，能基于自己内心深处的愿望和价值观，正确判断并采取行动。这样一来，时间与精力就能用在真正有意义的事情上。也就是说，不被流行的信息和他人意见左右，洞察事物本质并据此生活的力量，这才叫做智慧。
第二个是正义。在斯多葛主义中，正义并不是指遵守法律或规则，而是指如何与他人相处，要求我们尊重他人，怀有体谅之心，不只顾自己，也要为周围的人带来善意，时刻怀有人与人是平等的意识，远离自私的想法，谦逊且真诚地去行动，这便是斯多葛式的正义。第三个是勇气，这并不是说无所畏惧，而是指即便心怀恐惧，面对困难，也能鼓起勇气迈出一步的内在坚强。人生中总会伴随痛苦与孤独，但我们不应该因恐惧而迷失自我，而是要敢于挑战，坚韧承受，从中培养作为一个人真正的强大。不过呢，培养这三种美德：智慧、正义、勇气，这正是斯多葛哲学所倡导的生活方式。美德并不是枯燥严肃的东西，而是能唤醒你作为人类最优秀部分的钥匙，是通向真正丰盛人生的道路。而本书中，为了让大家能够切实地实践斯多葛哲学，特别准备了一个90天逐步培养斯多葛式生活方式的计划。接下来是第二部分，每天实践一种教导，激发潜能，改变一生。我想先介绍的是以下4个教诲：1、停止不必要的事情； 2、按照自己的价值观生活； 3、走好自己决定的人生之路； 4、燃烧起内心之火。首先，第一个，停止不必要的事情。换句话说，我们应该更有意识地选择如何使用自己的时间和精力。那些我们无意识反复进行的行为，往往会变成扰乱内心的噪音。因此，建议大家把自己日常在做的事情先大致写出来，比如，总是情不自禁地打开的手机软件、人际交往、日复一日的例行公事等等，然后一个个认真审视一下，这对我来说有意义吗？真的需要吗？当发现这个好像其实也没必要的东西时，就试着一点一点把它剔除掉。这样一来，便能腾出与内心认真对话的空间，获得真正去面对自己想做之事的时间。接下来我要介绍第二个，就是按照自己的价值观去生活。当我们在脑海中描绘理想中的自己时，很多人都会感受到理想与现实之间的差距，即使心里渴望成为某个样子，行动却总是跟不上。这并不是因为意志薄弱，也不是因为欲望太多，真正的问题在于自己的理想与实际行动之间没有连结。古罗马哲学家马可·奥勒留正是洞察到了这一点，他揭示了一个重要的心理机制：内心的价值观和信念最终会反映在行动之中。也就是说，我们如果真心渴望成为某个理想中的自己，最终这种想法会逐渐在行动中显现出来。理想并不等于完美，追求理想的生活，并不是压抑自己，或者彻底舍弃一切欲望，相反，是要将内心自然存在的欲望导向更高的目标，这才是最贴近理想的方式。比如说，希望被人认可这种欲望，绝对不是什么坏事。你可以将这种欲望转化成努力自我成长的动力，或者投入到帮助他人、对社会有意义的事情上。关键不是否定这种欲望，而是把它导向值得追求的目标。因此，为了按照自己的价值观去生活，不妨问问自己以下这些问题：我究竟想把精力投入在哪些事情上？哪些目标是我不惜时间和精力也想实现的？如果你渴望与人有更深的连结，那可能是因为想要摆脱孤独，想去给予别人爱。当自己的价值观越清晰，内心的欲望也会变得明确。到那个时候，行动也会自然而然随之改变，就像被磁铁吸引一样，自己也会不由自主地迈出与理想相符的步伐。那么，接下来要介绍第三个，走好自己决定的人生之路。想要作为一个人不断成长，确实不是件容易的事。即便内心渴望变得更好，向理想中的自己靠近，现实却往往不会那么顺利。但即便如此，也完全没必要因此而沮丧，因为真正有价值的目标，本来就不可能轻而易举就达成。在斯多葛哲学的观点中，
哪怕是每次只进步一点点，这本身就是作为人类成长的过程。目标从来不是变得完美，而是每天忠于自己的意志。人生的旅途绝不可能一帆风顺，有时候会挫败，有时候也会对自己感到失望。但就算如此，也不要失望。比如说，当你发现那时候我被情绪左右了，那么下一次你就会学会让自己冷静下来。这不就是一种了不起的成长吗？人生并不是总是直线前进的，会有绕远路的时候，也有后退的时候。接下来我要介绍的第4个，点燃内心的火焰。你是否也是每天只是机械性的过日子，在被各种琐事追赶的日常中，渐渐迷失了自己的内心到底要朝向哪里？那么你的内心之火藏在哪里呢？比如，当美妙的音乐触动了你的心弦，某个夜晚和朋友随意的谈话救赎了你，或者像个孩子一样全神贯注于某件事时，那时候你感受到的绝不只是单纯的任务完成，而是灵魂在颤动的喜悦。然而，随着我们逐渐长大，容易被效率、责任这些东西所束缚，往往把点燃自己内心的事情排在最后。但其实，这正好相反，只有先让内心充实，人才能积极行动，生活才会充满动力。换句话说，找到自己内心燃烧的源头，并把它巧妙地融入日常，这才是真正意义上的自我管理。而且，最新心理学研究也指出，在日常生活中融入对自己有意义的活动，可以显著提升内心的充实感与幸福度。而这种满足感不同于短暂的快感，它能长久而深远地持续下去。当你经常接触那些真正能触动你灵魂的喜悦时，人生的根基也会随之变得稳固。不要再任由日常忙碌左右，而是要有意识地把时间与精力投入到自己热情所在的方向。那不仅仅是兴趣、消遣，而是构成你这个人的重要本质。接下来是第3部分，学会克制欲望，不被欲望所左右，锻炼自我，就能迎来最美好的未来。我想向大家介绍接下来的3条人生教诲：1. 不被欲望所左右； 2. 锻炼自我； 3. 坚持贯彻自己的意志。首先，第1个就是不要被欲望所左右。接下来引用的是古罗马哲学家塞涅卡的一句话：想要得到所有自己渴望的东西，这是谁都做不到的事情，但我们却可以做到不去贪图自己没有的东西，珍惜并善用自己已经拥有的东西。那么，我们来深入理解一下这句话的意思吧。其实，人很少有能真正打心底觉得这样就足够了的时刻，通常是一旦得到了什么，马上又会渴望下一个东西。比如，把手机换成最新款了，但几个月后又开始想着，下次要不要换个拍照性能更强的，或者刚买了想要已久的衣服，晚上就已经在考虑下一套搭配了。其实这并不是你贪心，而是因为人类的大脑本来就是被设定成不断想要追求更多，尤其是大脑中多巴胺分泌最旺盛的时候，是在即将得到之前的那份期待感最强烈。所以一旦得到了，满足感也只是短暂的，紧接着就又会寻找下一个目标。但如果一直这样下去，会发生什么呢？时间、金钱、精力就会不断被这种还要更多、还要更好的欲望吸走，结果到头来，手里什么都没剩下，心里却空落落的。为了避免这种状况，重要的就是培养看清自己现在所拥有之物的能力。古代哲学家塞涅卡就曾说过，满足感并不是外界带来的，而是要从内心培育出来的。比如，善良、诚实、幽默感、耐心，能够让他人露出笑容的能力，这些东西别人夺不走，反而随着年龄的增长，越来越有深度。而当你意识到这些，你也会变得更能相信自己。这些都不是什么身外之物，而是你人生的一部分，能温暖你内心的重要存在。重要的是，要学会好好关注这些本来就拥有的富足，把这件事变成习惯，心情也会变得神奇的充实。不知不觉间，
我还想要更多的心情也会慢慢淡化，甚至会开始喜欢上现在的自己。不要老是盯着没有的东西看，而是要意识到那些已经拥有的事物。这就是脱离欲望的恶性循环，走向安静而深刻满足感的第一步。这个简单却强大的内心开关，你也可以从今天开始试着用一用。接下来我要介绍的第二个，就是锻炼自己。接下来引用的是艾比克泰德的话：我容易沉溺于享乐，因此在风浪摇晃的船上，我会刻意朝相反的方向前进。之所以去做这样极端的事，是为了锻炼自己。因为我有逃避痛苦的倾向，所以我要锻炼自己感受事物的能力，让自己不再害怕任何苦难。每个人都应该根据自己的目标进行相应的修炼。那么我们一起来深入理解这句话的含义吧。首先，自己的弱点在哪里呢？这个问题，其实很多人都不愿意去面对。大多数人都希望只看到自己好的一面，谁都不愿意承认自己的软弱。这种心情我非常理解，但其实，正是那个不愿意直视的地方，才隐藏着改变人生的重要机会。在斯多葛哲学中，不断自问我最大的弱点是什么，是日常习惯的一部分。为什么要这样做呢？因为人生真正的转机，往往就藏在你最不擅长、最想逃避的地方。比如说，总是找借口，容易被情绪左右，不自觉和别人比较。如果你对这些习惯有共鸣，那就请勇敢地把目光投向那里，这才是改变的第一步。如果你最近总觉得生活中有些郁闷迷茫，或许就是内心深处有些课题等着你去正视的信号。可以准备好纸和笔，把你觉得我想改正的地方，这件事老是在拖我的后腿的事情，统统写下来。你会发现，随着不断写下去，内心也会变得出奇的清晰。然后，从中挑出对现在的自己真正重要的事，把精力集中在那上面就好，不需要追求完美，哪怕一点点，慢慢来，持续锻炼自己，这样的积累，终将变成巨大的力量。谁都有弱点，但能发现自己的弱点，并且敢于正视它的人，才是真正的强者。不逃避软弱，正视自己，这就是改变人生的第一步，也是最重要的勇气。最后，我想介绍第三个，那就是贯彻自己的意志。以下仍然是艾比克泰德的名言：坚持贯彻自己意志而活的人，才是自由的。这样的人不会被强迫，不会被阻挠，不会被权力支配，也不会被剥夺选择的自由。他追求自己想要的，完成自己的目标，不被不情愿的事拖累。那么我们一起来细细品味这句话吧。如果能自由就好了，这样的想法，相信许多人都曾在心中默默渴望过。想要更多自由的时间，想要更多自由支配的钱财，想要能够按照自己的方式自由选择生活环境。生活在现代社会，每天被各种义务、规则、工作任务、家庭琐事追着跑，常常会觉得好像被迫做着一堆不得不做的事。好好想一想，真正的自由，难道是外在环境发生变化吗？古罗马哲学家艾比克泰德从完全不同的角度定义了自由。对他来说，自由不是外部世界发生改变，而是无论外界如何，我都能选择自己反应方式的能力。比如，你的一天可能被工作截止日、家庭事务、社会责任填满，或遭遇别人的无理取闹，碰上不顺心的状况。但是，你要如何感受，如何应对，这完全是属于你自己的选择。你可以选择责怪别人，也可以选择调整自己的态度，意识到选择权始终在自己手中。这才是斯多葛哲学所说的真正的自由。人们常常误以为斯多葛式生活就是压抑情绪，忍耐一切。其实不然，它的本质是无论处于什么状况，始终能自主选择自己的态度与行为方式。这并不是在对抗命运，而是在找回内心的自由意志。那要怎么做到呢？就是在某个瞬间，突然意识到，就算是这种情况，我也可以选择另一种反应方式。光是这个瞬间的觉察，
就是发现内心自由的第一步。我们也许一时无法改变身处的环境，但自己的态度、视角和选择，从今天开始就可以改变。自由，并不在于外在，而是来自内心的决断力。理解了这个道理，心情就会变得轻松许多。无论多忙、多受限制，只要你能想起我依然能选择自己的反应方式，就会感觉到自己才是自己人生的主人。所以，当你觉得想要自由的时候，别急着去寻找外在的东西，而是请先看看自己内心是否拥有选择的力量。请别忘了，真正的自由其实一直都存在于你内心深处。感谢大家收看今天的节目。如果你喜欢我们分享的内容，记得点赞、订阅并开启小铃铛通知，第一时间获取我们的更新。在下次的节目中，我们将继续为大家分享更多有益的书籍。再次感谢大家的支持，我们下期再见。